倒退的，它的机身明显更厚。一方面呢是增厚的机身不让镜头模组更突出，另一方面就是增厚一些，它也能放下更大的电池。6000毫安大电池，90瓦的有线充和80瓦的无线充。不过这次随机附赠的却是个透明的硬壳，哎呀，那个手感特别好的黑色硅胶壳啊，竟然。